美军在太平洋东部打击涉毒船只，致5人死亡。美国国防部周五发布消息称，美军于12月18日在太平洋东部国际水域对2艘与毒品贩运相关的船只实施打击，造成5人死亡，美军人员无人受伤。此次行动系根据国防部长皮特·赫格塞斯的指示，由联合特遣部队南方之矛执行。美国国防部声明指出，被打击的2艘船只隶属于被认定的恐怖组织。美方通过情报确认，这些船只正沿着太平洋东部已知的毒品走私路线航行，且从事非法毒品贩运活动。此次行动共击毙5名从事毒品恐怖活动的男性。据悉，南方之矛是美军于2025年11月13日启动的军事行动，旨在打击西半球毒品恐怖分子。近期，美军已在加勒比海和东太平洋多次开展类似打击行动，截至此前已有数十人丧生，但美方始终未披露攻击目标涉毒的具体证据。相关行动已引发委内瑞拉等拉美国家强烈反对，后者指责美国借缉毒之名行军事扩张之实。